平安与喜乐的泉源。所以当我们遇到顺境或逆境时，都应以善良正面、慈悲大爱的心态来面对它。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般若讲座。他说：“你要跟人家说，七月份打死也不要吃肉。”我说：“为什么？因为你七月份吃得到的肉都是你爸爸妈妈的肉，因为父母欠我们债还没还完呢，你才可以吃到他的肉，所以七月份一口肉都不能碰。所以中国人最重视的是农历七月，啊，所以农历七月家家户户哦拜祖先、供佛、斋生、盂兰盆法会，啊。”所以我们以前是每年农历七月就办短期出家一个月，因为我们华人的习惯，为了父母，为了祖先，我们会短期出家49天啊。所以但是无论如何，
啊，不分在家出家，农历七月份，我们就能够孝顺，发菩提心，啊，做尽各种的好事。所以简单的说，今天、明天到后面一个月，大家就天天都在做好事，天天都在念佛。啊，如果你怕去外面做坏事，那你就到净宗学会住一个月就好了。啊，那这边天天打扫念佛，回家睡觉再打扫念佛。啊，为什么？为了父母，啊，为了祖先，为了报恩，啊，这是一个很好很好的方法，啊，因为我觉得华人在这个世界最大的力量就是孝顺的力量，啊，为了超度父母祖先，多少钱多少事都可以做得出来，这对我也是一样，因为我能够出家也是为了我父母，特别我的妈妈，不然我虽然想出家，乃是因缘注定我是个出家人，但是我还是出不了家，啊！但是因为我的母亲事先生病，啊，我才能够发大愿。还有一次厉害是，我的丈母娘也生病，生病了没办法睡觉，没办法吃饭，她以为她要死了，她就拿了很多钱，她什么都没有，就是有钱。她跟我说：“你用尽各种方法能够让我睡觉，啊，多少钱都花都没关系。”所以我就找我表哥。我的表哥已经学佛了，他说：“哇，等多久了？终于等到机会了。”他从来没拿过钱来供养三宝，啊，然后我就问我表哥说：“怎么办？”他没办法睡了，快死了。我打了，没有问题，可以转业的。有没有钱？有了，他有钱，他就找了六个出家人来到我们家来帮我们拜慈悲三昧水忏。哦，这是我第一次拜。当然也不可能叫老人拜啊，我们出钱出力，结果我表哥说付20万，他们就会念得很认真啊，就20万。我那时候觉得，哎呦，念经还蛮贵的，20万，但是我就跟着念。等我念完三昧水，我从头跪到尾，哎呦，6个钟头，哎，我会觉得哇，我花这60万了吧，20万太划了，200万我都觉得划得来，不然我没有机会读到三昧水忏这么好的精髓，因为三昧水忏可以是三藏经典里面的精要，把它放在里面，你要解释三昧水忏都不容易用，当然了，念经给钱不是一个很好的习惯，但是对我们来讲，没有听闻佛法的人能够听闻佛法，没有拜过忏的人能够拜过忏，那太殊胜了，那不是金钱可以换到，问题更重要，拜完忏以后那一天晚上我们回去，丈母娘就睡着了，睡着了，哦，她觉得太好了，我那时候觉得，哦，真有用哦，拜个水忏，她就睡着了，医生怎么说也没用，她就睡着了，所以这对我很好，升起对佛法很大的信心。所以后来我妈妈只要一生病，我也是自己跪在办公室，自己谈，不用20万，呵呵，自己跪在那边自己念。我还没念完，他就打电话来，没跪啊，没跪啊，因为我妈妈很疼我，她知道我在跪啊，不要跪了，不要跪了，赶快啊，他已经好了，不痛了，所以我想，对我来讲，每一部经，每一部忏，每一个佛号，每一个字，每一个咒，都是血泪，都是很重要的，就像我们今天去海边，哪怕你念一句阿弥陀佛，哪怕你念一个字。对这些动物道可怜的，现前你看得到的三恶道就是这些了，因为你不救它，就被杀；你救了呢，它也可能被杀。那些小鱼放下去，你看那些海狮虎视眈眈，我在那边看实在看不下去了，一进去呼吃掉，面包不吃，要吃鱼，这个就是我在那边想，苦海无边啊！我们在这个世间呢，在这边轮回啊。随时你就被吃掉，娑婆即苦啊，做鱼也苦，海狮也苦啊，你不吃难道要吃面包吗？喝海水吗？对他来讲太苦了，所以鱼也苦，海狮也苦，这个世间放生也是一个暂时的，让他有个暂时的安乐，事实上放下去死亡的比例太大了，但是你不放他100%死，但是你放了他可能活久一点，至少他跟你之间结一个很好的缘。有时候我跟他们出海去放龙虾，我当然很欢喜，但是我在想，
出海开那么久，龙虾放下去，龙虾也不会游泳，你放下去它就咚咚咚咚，然后大鱼就哭，还没到海底就不见了。啊，到底放还不放？到底放还不放？当然要放了，它有活的机会啊。所以我在海边我都一直这个念，来，南无宝记如来，嗡哇须波罗摩尼梭哈。那经典有说，你放生的鱼如果念宝记如来，它旁边会有两个护法神守护它，就算它业障现前死了，直接升天啊。所以意思是说，就算这只鱼放下去了，它不得不死亡，但是你有帮它念宝记如来啊，它可以脱离。那我们还不希望它升天而已，离苦升天啊，往生净土，所以我们还会加念阿弥陀佛和七佛如来。当然有人说宝记如来就是宝圣如来都可以啊，所以我们七佛如来里面只是我们会加念到底是不是同一尊，但是经典里面写的是宝记如来啊，但是翻译的问题。但是无论如何，对我们来讲就是一个尽力，我们叫借假修真。这些鱼死亡是必然的，就像我们身体死亡是必然的，但是至少我们在这个生生灭灭找到一个不生不灭的真理啊，我们懂得修行，我们这个生命是有限的，那我们可以创造无限的快乐啊。所以阿弥陀佛那时候示现成风干禅师，阿弥陀佛那时候示现成永明延寿禅师，对不对？永明延寿禅师被抓去斩头他也要放生啊，啊，这是阿弥陀佛的示现。阿弥陀佛还有一次示现什么呢？在斯里兰卡那个岛已经没有水喝，没有东西，抓鱼也抓不到，那些老百姓快饿死了。结果呢，他们在很痛苦的时候，哎，突然这个有一些鱼出现了，他们奇怪鱼怎么游到岸边来呢？不走，而且每一只鱼都在这，好吧，好吧，阿弥陀，阿弥陀，阿弥陀。然后他们就去抓，抓来吃。后来前面抓完了，后面没鱼了。那他们鱼讲阿弥陀，那有人就开始阿弥陀，阿弥陀，哎，鱼就越来越多，念得越大声，鱼越大只，哇，他们就抓，一直抓，啊，这下全岛都快乐了。但是抓了三个月以后，大家吃得饱饱，他们村长突然死掉了。那村长死掉了以后，那继续抓吧，反正你只要在海边念阿弥陀，阿弥陀，鱼就会靠过来，然后就可以抓到，就可以吃。后来呢，村长死掉以后，大家拜拜完。又出来抓鱼，突然看到村长视线在半空中 坐在莲花上面放光，然后大家奇怪啊，村长要去升天了，哇，村长现在不得了了啊！那个村长就跟大家说啊，他说啊，我告诉你们了，今天你们吃掉的这鱼啊，都是一尊佛叫阿弥陀佛视线的啊。不信吗？不信你们去后山谷看看，我们大家吃了这么多鱼，鱼骨头通通丢在后山谷，你看那是什么？结果大家跑去后山谷看一看，所有的鱼骨头都变成莲花，一朵一朵在那边啊。所以村长说，虽然我死了，你们纪念我，我要告诉你们，我要去极乐世界了。事实上我们大家所吃掉的鱼都是阿弥陀佛示现的，哇，那时候老百姓终于知道了，每个人都专心的。村长劝他们大家念佛求生净土，村长先走了，因为世间苦啊。后来那个岛现在还在，没有半个人，你知道为什么没半个人？通通往生，阿弥陀佛会示现成鱼给你吃，哎，阿弥陀佛会示现成你跟我念佛呢，啊，所以我想每一个佛他会用各种各种的方法，因为世间疾苦啊，海狮也苦，鱼鸟也苦，抓鱼的也苦，对不对？卖给鱼，卖鱼给我们的，我觉得他们很苦，他们将来会不会堕落啊？一样，他们赚钱了。今天我们放了100多万，我们翁会长哇，9000多块美金呢，被他们赚走了啊！我们是要救命的，还给钱哦啊！但是没办法。啊，所以我们 Rocco 跟我说，师傅平常也可以放了，捞一网10块美金，有没有你捞过啊？你只要捞一次，你就付10块美金，捞多捞少是你的能力，哎，10块美金就抓一把。所以各位平常你就开车去那边去多捞几网，一网10块美金，
10块美金可以救几百条命哎，对不对？太划得来了，啊，太划得来了。所以这一段时间在台湾叫鱼苗季，因为六七月，鱼苗慢慢长大了，10公分、12公分，这个时候是最好最好救命，因为这个时候存活率最大，啊，存活率最大。当然，我想有钱真好，啊，能够做一点对生命有帮助的。特别经典说，一个人这一辈子杀死一头马，100头马，就像杀死100个人，罪业很大。但是如果你有惭愧心，去救18只物命，你的杀业就可以断除18只。啊，所以我经常叫人家，你一个月去放18只。然后师父为什么要18只？佛讲了，因为你开海鲜餐厅嘛，那你至少一个月放18只。一般他都答应啊，这个简单，18简单。我说你18，你太太也要18，你儿子也18，你好好放吧。啊，但是至少他愿意听。我想经典写这个18一定有它的意义，他都认为这个简单。如果你要叫他放很多很多，有一个无量，他就说他干脆不要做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跟他讲18，他小像我进海鲜，我就一个月放18只容易。那经典说放18只就把你这一辈子的杀业消除掉，啊，就像大家守八关斋戒，一日一夜八关斋戒，7世升天，7世做富贵人，啊，你可以断除14世的恶业，啊，所以消除杀业。所以我想我们救命放生实践的慈悲，所以我很喜欢带人家放生，我没有一天不放生。虽然我人在外面跑来跑去，他们都传相片给我，我们一天在世界各地合起来有20-30场放生，每一场都要相片。现在那个脸书还可以做直播，我都会在那边看，然后这边观想轰啊轰我这样，因为我要把这个心情跟它放在一起，啊，因为也希望得到这个功德，也融入这个功德，让自己随时保持在那个状态里面，状态就是慈悲吧，啊，因为你参与了。而且每一场放生我都会说，哎，我要布施钱，我要布施钱，啊，融入在这里面，啊，虽然我们不是布施很多，但至少融入在这个功德里面，参与这个功德。所以各位都知道说，因为我每天要到处去超度，等一下我们还要去坟墓区，就要把这些功德带到那边去，因为他们没做的我们替他做，啊，因为他们有了这些福德功德，然后呢带着他们皈依，劝他们往生净土，那就容易了。所以佛印禅师讲这句话，来跟我念一下，来，吃素、念佛、兼放生、必到西方上品会，啊，大家都会背了，啊，吃素、念佛、兼放生，必定西方上品往生极乐世界，太好了。只是我有一点不满意了，我们会长说我们一年至少办一次，我有点痛苦，是一个月一次还是一年一次，还是我听错啊，我是叫天天放生，天天吃素，天天慈悲，天天施食，才能够天天快乐啊，因为不慈悲就像没呼吸一样，没空气，没冷气，很痛苦。所以无论如何，希望各位养成天天慈悲，用观想的，可不可以啊？点一支香，撒几滴水，撒几颗米，因为你的生命就有充电了啊，手机一天不充电，隔天不能用了啊，所以要天天充电。为什么？替众生做，因为现在正这样在做的太少，杀生吃肉的太多啊。因为现在环境越文明呢，限制就越多了，不太容易啊。所以当然有人问我说，海涛法师，你干嘛那么痛苦天天放生呢？我为你呢，因为你没做我来做呢，爸爸妈妈没做只好我来做呢啊。所以但是无论如何，为别人才是为自己嘛。所以这些很简单的想法，很多人马上问你为什么要放生，你只要回答为了救命，众生最宝贵的就是他的生命，啊，对我们来讲，佛教徒来讲，一条鱼、一个人、一个佛，生命是平等的，
没有差别的。经典说，佛陀把所有众生，包括一只小蚂蚁，都当作他心中唯一的儿子罗侯罗。所以你去放生，就是救佛陀的儿子，放生就是圆满诸佛的本愿，普贤恨愿。所以任何理由，不管对方怎么样反对，怎么样讲什么生态环保，当然有很多理由讲，你都可以了解，但是他不了解，放生就是救命，你批评，你反对，就是让，就是断命。所以各位，不杀生戒这一条，不是说哦，我已经守不杀生戒了，就叫不杀生戒。不杀生戒，你要每天意念的，我绝对不要让自己可以杀而去杀，就是可以杀我绝对不杀，可以救我要救。因为我们从不杀生还要修十善业，我要救命，所以没事你也要去观想怎么救命，怎么救命，让你的这个心态，这个观念很重要。譬如说你守五年的不杀生了，结果你中间都没这样想，那你很浪费。一天要想，两天要想，我保持在不杀生的阶段，我保持在救命的阶段，要让你的心力的功德一直增上，这个很重要啊！啊，你不并不能说啊，我这个人已经吃素了，那吃素本来如果吃素没有用念头去想的话，那吃素就不是功德。所以我为什么要吃素？我本来可以吃肉了，但是因为我要慈悲，我要关心众生苦，所以我吃素。不但如此，当愿众生都吃素，那你每一顿饭都变成菩提之粮。所以学佛要精进，你不能十年前十年后还是一样子，因为你可能十年了，但是你的心灵的力量没增加。所以你要每天都在放生，分分秒秒都在放生，然后要去意念这个功德。你分分秒秒都在不杀生，就像这个叫念佛，分分秒秒都在念佛。所以我想我念这个各位都很了，放生就是救命，本来就是，但是你有没有时时刻刻在救命？所以念下来，观想比实际重要啊。所以佛法是心法，心法啊，你要时时观想你在救命，时时你在放生，特别放生跟念佛最有关系。众生是苦海，就捞起来，就是让六道众生你把它捞起来，让它脱离苦海。你要一直做，你要一直做，老实念佛，持续的念佛，净念相继。你要清净的念头，记住这句话，净念相继不是说我不杀生了，反正我已经吃素了。你吃素还不够，只要世界上还有一个人在吃肉，都是你的责任。你要为所有在吃肉的人，为他们忏悔，你要不断的积极的随喜所有在吃素的，那你要让你这个念头绵密的相续，那你就没有浪费。所以从我们开车出去，我要去放生，我要去放生。所以佛陀是这样比喻的啊。这个故事我还是讲一次好了。有一个乞丐看到很多人在布施，他也很想布施，看到出家人，所以他没办法，人家给他几颗烂的葡萄，他吃完葡萄的肉，就把葡萄籽放在泥土里面开始种。他说哪一天我葡萄种出来啊，第一把我一定要来供养舍利佛啊！啊，他就这样想。结果那个葡萄真的种了将近一年，终于长出来了，长了一把，他终于把它摘下来。舍利佛大慈大悲啊，早就知道了，他就过来。他不是要求，他只是说对方要供养我，起了一年的念头，终于成熟了，过来。这个人看到舍利佛跪在那边，啊，师父慈悲，摘下第一把，我供养你啊，我今天供养你。舍利佛，你错了，你不是今天供养我，一年前我就知道你在供养我，你供养我是一年的功德，你天天都在供养我，你没有一天不在供养我，所以你必定升天。所以各位，这个是佛法的心念的问题，净念相继啊。所以放生这个救命的问题，不是今天，而是我天天在放生，我天天在救命啊，我天天在吃素。你要一直提醒自己这个啊。所以再来，放生就是还债，这什么意思？如果你儿女天天跟你要钱要钱，你还不如赶快用他的名字把他放掉，你等于还他债了啊。所以有人找你讨债，不管是什么债什么债，那放生是最快的。放生就是救急，反正他要被杀了。有时候各位你要注意，你到
你到市场不行了，放这个不会火，先不要管那么多，救他再说。啊，救他再说，因为你不救他，他等一下被火烤啊，煎啊，啊死啊，那种痛苦没办法形容啊。那你把它放在你家小水煮箱，虽然你没得放，那两天以后自然死爆。他是怀着感恩的眼睛看着你的，啊，在你安详的爱护他跟念佛里面，他离苦了，啊，但是至少不忍心看他痛苦，所以我还是要劝各位啊，到有肉的地方、有海鲜的地方，念念咒、念念佛，拿着水偷喷呢、啊，这样。我每次去海鲜店，我就看着老板一直笑，他就不好意思不笑，然后就啪，这样，然后我现在又懂了，居士赶快先去买一些，先给他买一点，买一点我再去喷，他就不会讲话了，还把我相片贴在那边。海涛法师都来这家买哦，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后来他们也会贴五色反同，因为我跟他们讲，这个风一吹啊，你杀掉了也可以超度嘛，他就不会找你儿子这样。他什么都不管，妈妈卖鱼是为了给儿子去英国读书，对吧？所以我针对他儿子讲话，所以但是你一定要跟他结缘，结缘，但是你不能舍弃对方。那些要会杀的，因为他们是活活的被杀，都是活活杀的，所以放生就是救急，你要怎么想尽办法帮助他。所以各位要有这个迫切，你有迫切，你才会追求赶快成佛，你才要赶快证得八地无生法忍，你才可以分身百千亿，不要以少为主，就反正我做了一点了、我做了一万，念了一万声佛号，我可以睡午觉了，只要有一个众生在受苦，你连睡觉都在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因为他还在受苦，所以要有这个，因为大乘佛教是积极的，所以人家才会说不杀生是消极的，吃素是终极的，放生才是积极的，那我想那是一个很快的生命力。我们学佛必须从世间的福报开始修起，也希望大家都有世间的福报长寿，第二个呢，慈悲心很重要。各位，刚刚我们去放生去海边，那个时候你就是在悲心三昧的状态。释迦牟尼佛说的，就算你都没有放到半只鱼，你只要看到别人在放生，或是你坐在家里在想放生的快乐，那种慈悲观一升起来，你的烦恼就断，死后马上往生梵天。梵天啊，就是你有慈悲心的想法就可以了，何况你真实在做，所以你要用主动的这些行为来培养你的悲心啊。所以各位，有时候你要观想一下得癌症人的痛苦啊，我为他念佛，希望他停止痛苦。那何况你不断的放生，所以我每天都要看放生的影片，他们传给我影片相片，全世界各地的啊，我们在马来西亚天天做，新加坡昨天放了很多海龟啊，放了一些山产，还有印尼我们有放生小组，然后呢，在任何只要可以放的地方我们都在做，特别在大陆有很多放生小组，天天放生组，台湾也有，就各种方法。那时候我也告诉他们，你就算你不方便放生没办法，那你就帮我施食。施食是什么？蚂蚁、鱼、小鸟。有一次我去印尼一个小地方，我交给他$1000，他眼睛瞪着他，师傅要干嘛？师傅要干嘛？帮我买面包？开什么玩笑？$1000要买那什么？我说你帮我买一年吧，那就布施面包给那些鱼吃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那边有个鱼池，那个为了要找东西吃，然后就被旁边的鸟全部吃掉。我说你帮我买面包，捏紧一点，然后丢下去沉下去，它就不会被鸟吃到。然后这些鸟，你帮我买一些玉米面包，它也会吃，丢给他们。但是至少对我来讲，我可以天天吃呗。他那$1000买吐司面包要买几条啊？但是我说你不要间断，因为我的悲心不能断。因为你在做，我就会有一个悲心一直连线，所以各位，这个所谓关心众生，你不能光用，就是光想，你还要变成一种真实的感觉，我跟他是连接在一起的，就像妈妈不离开儿子干嘛，你不离开的，对不对？你随时会惦记着他的，所以那你这样的悲心才会安住，叫悲心三昧。我为什么要强调这个
因为这个是大乘佛教的精髓，慈悲心，不离慈悲心。啊，你要用什么方法都可以，然后让自己不离慈悲心。啊，喂蚂蚁，喂鱼，撒一点水，做烟供，随喜放生，去参加，去市场走一走，去超市走一走，去红木区走一走，去医院走一走。所以我在这边也要拜托各位，特别是下个月，你只要经过医院绕一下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给他念一圈。啊，你要知道有人痛苦的地方，做生意也念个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祝你发财。你要开始练习，佛教三大阿僧祇劫，这有一大阿僧祇劫叫祈愿的修行，就是说我们还没有到八地菩萨真正能够利益众生，但是你要有一大阿僧祇劫不断的在发愿。所以阿弥陀佛为什么叫无量光佛？因为他发了无量的愿。啊，累劫发了无量的愿，最后总结叫48愿。所以你每发一个愿才有一道光，每发一个愿才有一道光。所以各位要一天发了几百个万个愿都没关系，只要看到一个苦，看到一个地方，你就要发一个愿，发一个愿，发一个愿，利他的愿。现在你发愿不代表你做到了，但是你有那个心，如果你这个心都不愿意发愿，你将来也不会去做那个事情。就像一个小朋友说，我长大要做医生。哦，那你从幼稚园到长大你可久了，不见得长大你做得到，但是你不发愿不可能做得到。特别念佛往生净土，你要上品往生，你一定要发愿，我要利益众生，我要利益众生，不是说我受了菩萨戒就可以上品往生啊，那是说你既然发了菩提心，受了戒，那你要分分秒秒不离菩提心，叫普贤恨愿，那两个都要去做啊。所以我们今天这么多人不辞辛劳去放生，改变世界的浩劫命运啊！因为呢，这个众人合起来就是佛啊，500个人合起来，一人两只手叫千手，千手合起来叫大悲观音菩萨啊！所以有更多人的救命，那个结合起来的力量更大。所以各位来随喜世界各地，过去现在未来所作，放生护生，各种慈悲。哦，你要不断的随喜，那你随喜完了以后，这个功德你就可以布施给别人啊，回向。而且你在随喜以后，你再来看经典就不一样，一个人放生全家平安，大家放生世界和平啊。现在讲佛法不能讲太久，要短而有力，呼口号这样啊，然后呢去影响别人，因为讲太久然后呢就睡着了这样，没时间听你讲完一部地藏经跑光光了啊。因为时代变了，时代真的变了，现在人在玩手机啪啪啪啪要快，他还没看完他已经换到下一个了，因为他要快，他不像古时候的人一句话可以想一年，什么叫无常这样啊，如是我闻要讲3天啊。但是现在时代变了，但是无论如何，我们要用什么方法？所以第四，金山活佛是在缅甸仰光往生的，他有大神通，然后慈航法师再把他的舍利子又带回中国来啊。所以各位有空也到缅甸。我为什么要提到缅甸？缅甸啊，真的是慈悲王国啊！只要你在缅甸放生，所有人都过来帮你放生，随喜你。你在缅甸做烟供，他们也来帮你投，这是好事啊！因为所以缅甸被世界评估为第一布施国家，就是最会布施的国家，并不是他有钱哦，缅甸是穷哦，只是因为他们一个礼拜就要过一天的生日，所以他们每个礼拜都要去做大功德啊！所以他们刚才养成每天早上要去拜佛、去供水、浴佛，然后才去上班。每天早上要布施米给鸟吃，布施食物给鱼吃，谈恋爱也不到哪里谈，要么到大金塔谈，要么到河边放生谈。你注意看缅甸很好玩的 啊，所以他们天天都在做好事。如果早上一大早都起来煮饭，为什么？等着出家人来托钵。缅甸有60万个出家人啊，所以看谁煮的好吃，然后出家人呢每天都会排很整齐托钵。那些菩萨哦跪在那边，哇，
饭啊、菜啊这些啊，所以他们就成为天天都在布施，那、啊、所以成为第一布施的国家。那在缅甸啊，他们最喜欢的还是放生啊。不过缅甸做得很不错，比如说他们那个水池在市区里面，市区里面他们很多人就卖小鱼，他们就去买。他不像我们会念仪轨，他们是你只要放生，他就给你一张仪轨。有些人身体都有了，自己就跪在河边，我跪的脚很痛哎。啊，我以为是学他们跪，我动没掉。啊，他们可以跪很久，念，全部念完五分钟，有些十分钟回向，然后再鱼再倒下去，他就圆满了一天，很快乐就走了。啊，但是那些鱼有什么好处？虽然他们很方便让他们放，没多久他就全部把它捞了，然后就把它放到河里面，让别人方便再来放。这也是他们很慈悲的一个方法，也是生意人的慈悲，也不错。因为他们尊重因果，他不会把你鱼打了然后呢卖掉或吃掉，不会啊。那如果直接放河就没问题，但是至少每一个寺庙有那个池子让你放，所以以后金钟学外面放个水桶，里面放一放，我们就把你拿去倒。我在台湾都有做，他们去买那个朱文锦，水族馆不是有朱文锦吗？朱文锦要给大鱼吃的，你不买当天晚上就卖掉了。那他们买了，你叫他自己去哪里放？不可能，干脆我们就买那个大水桶，对不对？放冒泡，那他们倒在里面，然后那一段时间再拿出去。但是朱文锦也不能随便倒，你倒在河里面，它会被吃掉了。所以我们现在最近在学甲有一个菩萨送我们四个大水池，太好了。然后呢，清理完以后就放朱文锦，朱文锦可以养到很大，然后再送给学校。但是你放在河里面，他那个身体是彩色的，游又慢，他就告诉你说来吃我，来吃我。所以朱文锦的命他就是要被吃掉了，他是金鱼跟鲤鱼的配种鱼，朱文锦不会传宗接代的，这是他的命。但是他长大以后比金鱼还漂亮，比鲤鱼还漂亮，有鲤鱼的身体，有金鱼的尾巴，这样合起来漂不漂亮？不然那金鱼那个头笨笨的，鲤鱼那个头漂亮啊，但是朱文锦的命运就是叫短命鱼，短命鱼也不能配种啊，所以他们是一种业报啊。但是我们就把它养好，很漂亮的送给别人啊。那这个是平常你都可以做得到的。好，第四，金山佛佛，最好的消业方法莫过于放生，世界上最大的恶业莫过于杀生害命。反过来说，世界上最大的善业是莫过于戒杀放生，所以放生是最大的功德。你能依我的话，赶快量力买生物放生，就能增福延寿。所以大智度人说，第一个恶业就是杀生，第一个善业就是放生啊。所以我们要随喜别人放生，各位还是要学我来。随喜世界各地，各种放生护生活动，每天都要念几次，好不好？他们做完了，你随喜，你要累积这个力量。因为各位看我，老实讲啊，你就问我说：“海涛法师，你不累啊？哪里不累？身体累，但心不会累啊。”那是因为我一上台，我就像当机一样，我就会有力量。党机就是那个鸡童啊，因为我天生有一股力量啊，比别人强。这是我认为，我后来慢慢发觉，哎，这一点我要保留啊。虽然我外表看起来不是那个有力量的人啊，但是我心灵的力量比别人强啊。因为我经常随喜那些力量，我师父说了，如果你没有那个力量，那你就没有办法去推动佛教啊。所以你要时时刻刻保持那种很强烈的力量啊。那强烈最好就是随喜各个世间所有善业的功德嘛啊。更重要的，来祈请祖师加持，祈请祖师加持。各位你要相信，历代祖师都是佛菩萨实现的，他肉体不见了才自由，知道吧？他肉体在的时候，好像你要去找他，肉体不在的时候，他就骗一切处了啊。
你一祈请金山活佛，你一祈请流水长者子，你一祈请观音菩萨，他们马上现前加持啊。当然如果你直接念金山活佛的这一句话，这就是金山活佛的生命，这佛菩萨的生命不是他的肉体，所以释迦牟尼佛舍报了，阿难在哭，阿难佛陀说你不要哭，我的生命变成文字佛陀，你只要看到经典啊，那就是我的生命。所以每一位祖师留下他的教法，留下他的教法，就像刚刚佛印禅师，你可能不知道佛印禅师是什么，但是这句话你永远会背了，再背一次来：持素念佛兼放生，必到西方上品会。啊，那这个就是佛印禅师的生命啊，真理的生命啊。那我们要把这一句话，生生世世的弘扬下去，啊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。所以大家赶快量力买物放生，必定增福延寿。第五，寒山问实德，寒山就是文殊菩萨的示现，实德，就是普贤菩萨的示现。示现神像乞丐一样啊，示现在厨房啊，所以佛菩萨都是这样示现。所以第五，你家寒山问实德，放生可成佛佛。答曰：诸佛无心，唯以爱物为心。人能救物之苦，即能成就诸佛心愿矣。故一念慈悲，救一物命，是一念观世音也。日日放生，则慈悲日日增长；久久不息，则念念流入观世音大慈悲海矣。我心即是佛心，焉得不成佛乎？故知放生因缘，非小善之所能比。凡我同愿，以广行劝勉，善令群生同归悲化。所以文殊菩萨问普贤：放生可不可以成佛？想成佛要不要放生？所以很多法师，海涛法师你不要放那么多。我就说你要不要成佛？要啊，要你就应该要放生，你还批评啊？所以放生可以成佛，后面第二句话最重要，这个就是精髓。答曰：诸佛无心，唯以爱物为心。诸佛是空性的，所以叫无心。无心没，不是没有念头，没有心脏，是没有杂染不清净的念头，空性。那唯一存在呢，就是爱护众生，利益众生。所以空性跟大悲心，空性就是诸佛无心，唯一勤行利众心，唯一要努力做的就是去利益众生啊。特别现在这个末法最可怜是什么？杀业第一。自有人类历史到今天，越科技的就杀业越重，那末法就是杀业越重。所以我的师公啊，劝人吃素、念放生、发菩提心、念佛啊，因为他跟我说末法，你讲太多道理啊，还大家都打来打去、讲来讲去，邪知邪见，正正对对，现在对的还是正的都搞不清楚了啊。像我这个爱放生的变错了，了解吗？啊。你现在讲什么也对也错，已经是非不明了，跟报纸一样。所以报纸写出来到底是对还是错都搞不清楚啊。那我师公说，那最快的方法，劝人吃素放生啊，念阿弥陀佛。所以各位，唯以爱物为心，我们要时时想的意念众生苦，我如何救众生苦啊。这个众生你不要随便讲，你既然讲了众生，地狱到恶鬼到畜生到人，好人坏人天人你都要帮助了，不分宗教啊。那你到时时保持这个。所以第三，能人救物之苦，做人能够救物命的痛苦，即能成就诸佛心愿也啊。佛就是要度众生的，你去救一只命，你去放生，就在供养佛，慈悲才是供养佛，圆满诸佛的心愿。故一念慈悲救一物命，是一念观世音。我们要念念观世音啊，那你圆满念念观音，你就是大悲心成就了。所以各位要就像念佛一样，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要圆满念到圆满的菩提心啊。所以日日放生则慈悲日日增长啊。所以希望大家从今天开始天天随喜放生，好不好？最好怎么做呢？明天放一块钱，后天放一块钱，后天放一块，你要有一个动作。你在家里放一个桶子，这个叫救命桶，对吧？跟你儿子说，跟你老公说，下班回来零钱投下去，干什么？我替你救命放生。
天天放生，对不对？然后集完一个月以后，哇，你才自己开车去那边一捞十块，饿捞二十块啊！最好洛杉矶也组一个天天放生团，只要找三十个人，这什么意思？一人负责一天，哪怕只有十块钱，开车油钱自己付，然后去捞一把，让每个人都，哎，我有这个功德呢，啊，要去加入这个功德啊。所以日日放生，慈悲日日增长，久久不息，不间断，这个就是念佛，这个就是唵嘛呢叭咪吽啊，这个、就是不离菩提心哦。久久不息的念念，每一个念头都在慈悲，流入观世音大慈悲海。那个时候，当下我心即是佛心，怎么可能不成佛呢？所以各位要不要赶快成佛？这个就是密续，密不是说唵嘛呢叭咪吽才是密，密是念念不离悲心。念念不离空性叫密，对吧？就是快速成佛的方法，也是上品上升的方法。念念不离佛，那所以我心即是佛心，冤得不成佛，故知放生远非小善之所能比。一个医生说：“哎呀，有十个病人要死，我把他救回来，你很骄傲。”你说我一把就救两百条了，啊？因为他认为人才是生命，小鱼不是生命。我们捞一把十块美金，就可能一百个生命了、啊嗯啊。所以那种力量很强。一只鱼活十二年，一只鸡活十五年，我们救牛一只活二十五年，二十五年，对不对？搞不好他还没死，你先死了，你就替他快乐啊？为什么我死了，原来我生命还活着，那只牛还活着？有些人跟我讲说。海涛法师，那、啊、你救那个牛活那么久啊？我说你真笨，你要倒退想，他多活一天，多吃一口草，我们就多一份功德呢。他本来是死掉的呢。如果你的妈妈七十岁，你希望他早死嘛？那妈妈活在世界多活十年，你快乐啊，在老人院也好，在家里更好啊。你不会期望他早死吧？那妈妈多吃一口饭，我们功德多大啊？啊！所以那些鱼、那些牛活着，那些物命活着，他每天在吃饭，哦，我光想就快乐了。布施食物功德有多大啊？布施蚂蚁就有无量功德了，何况是布施牛啊？所以我想各位呢，太多的物命。昨天他们带我们去那个素食店，叫什么妈妈素食是吧？啊，妈妈乐素食啊，是你们洛杉矶的啊。大家眼睛的问号，是我讲错了吗？我的意思去吃素的时候，然后我就叫他拿一盘湿湿的出去，结果一出来，哇，里面几千只蚂蚁在吃那个，哇，我很快乐，又快乐又担心，我怕说那以后别人出来看到这么多蚂蚁，然后把弄个水全部死了，啊，所以湿湿还是摆在阴暗没人处，对不对？虽然布施给恶鬼道，那些几千只蚂蚁加菜了。但是看得太明显，人家不习惯就给他弄死了，啊！但是这个太快乐了，不但无量无边的无形众生吃得到，无量无边的蚂蚁都快乐。所以以后你要施舍，多用那个面。为什么要用面？你知道吗？那个红蚂蚁最喜欢吃蚯蚓，然后那个黑面，特别马来西亚那个面都炒酱油，那一条像蚯蚓一样，这一放下去，那些红蚂蚁啪一下就不见了。啊，哇，这个是今天的蚯蚓，好吃啊！他不知道那个叫面啊，所以他们喜欢那个味道啊。但是无论如何，一条小小面可以跟几千只蚂蚁结缘呢，啊，可以让他们这么欢喜。所以你要去想那只蚂蚁的快乐哦，因为你心里你要借用这个修行。比如说，我这个饭要布施出去，这一碗饭菜，我会嗡啊吽，也把自己的功德融入。哇，这些蚂蚁吃到这口菜，这个甜甜的，它得到我所有的功德，它就可以脱离三恶道，哦，它将来可以上品往生，你会非常发喜。哇，总共有一万只蚂蚁，我替他们念一万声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你要一直借用一个，我们打坐叫巡视，巡视一个点，试试扩大。那你布施一只蚂蚁，你要想了全世界的蚂蚁。然后你今天布施一只蚂蚁，像今天我们放那些小鱼，你要这样观想来，当愿所有往生小鱼离苦得乐同生净土，所有小鱼
安享天年。一级一切，对过去往生的你超度他，对现在存在的你回向他。那这只咬小鱼就骗一切畜，所以各位，假设你救两只蚂蚁，你就观想，愿地球境内所有现在的蚂蚁得到加持，安享天年，所有往生的蚂蚁离苦得乐。你救了那两只蚂蚁，就变成百千万亿的功德，算不完了。那你要用心念，让自己念念入观世音大慈悲海，这样你才会成佛。要不要成佛？放生是为了成佛，不是为了长寿，为了健康，为了发财。但是你记住，如果你是用菩提心来放生，世间的福报都可以得到百千万倍，不可思议。你不要求求发财健康，你不用求，你只要这样就这样啊，那个这些世间的福报解脱的功德你都可以得到，并不是说，哦，那我发菩提心，那我忘了求发财啊，因为那个只是一个基本，你无求自来。所以故知放生因缘，因为救命的功德最大，救命的功德，你就算你没有帮他念佛，你就救了他一个命，他就要生生世世来给你报恩了。故知放生因缘，非小善之所能比，不是世间的善法，不是一个医生救了几百个人就高兴，你一天就可以救几万个生命。我们今天救了多少生命？100万。再念一次，万人共造善恶因，每人皆得善恶果。所以今天晚上回去，你要跟你的家人说，我今天去救了100万只鱼，功德都给你。他马上撑住了啊，不是说我今天捞200，那你太自私了。这我们叫共善业啊，那你老公，那你用了多少钱？我用了$9000多，他马上昏倒，因为我们也是共善业。我也出100块啊，出50块啊，但是我加入这个共善业啊，啊，那各位要把自己的思想，这个叫缘起观，缘起说你做的每一件事情都跟别人有关系，各位要练习这个思想，免得自己一直活在自我的范围里面，啊，我所做的跟世界有关。一心造十法界，我所做的跟佛菩萨跟六道众生都有关，你要时时刻刻保持这个思想啊，这个叫发菩提心念佛。什么叫菩提心？菩提所缘就是六道有情，菩提所缘就是大悲，所以你要跟所有众生合在一起。所以最后一句话我们再念一次，来，凡我同愿与广行劝勉，善令群生同归悲化。所以我们跟文殊菩萨、普贤菩萨、阿弥陀佛同行同愿呢，大家要广行劝勉啊，要劝人家懂得放生。所以我们为什么要成立叫生命电视台？生命电视台就是在搞吃素放生的啊，大家尊重生命啊，想尽办法去推广爱护生命啊，由爱护生命到爱护自己的生命，爱护众生的生命，自然念佛啊，因为你要爱护生命，就要劝他们脱离轮回，所以善令群生同归慈悲的教化，因为放生就是救命。所以这一章短短，重不重要？重要啊！希望大家登报纸啊，啊，通过您的脸书啊，化成英文啊，你要去绞尽脑汁，你不要说等着别人做你才来，那你就没有开发的能力啊。所以你要发菩提心，你要去做别人没做，想别人没想的，那要有方法。刚刚我们在该车上，我跟会长在聊，不用方法，我们这些佛教徒都被拉光光了啊！那越来，我们以前我参加青年会，现在去看去开会变成老年会了。为什么青年都不来了？就我们这几个老的，哎，我们规定超过48岁以后不能加入青年会，完蛋了！我59岁啊，然后我们这些去啊，就我们这几个啊，因为没有新的来念佛了啊，来修行了，那所以要用各种的方法。好，
持生命电视台就是护持佛法，就近帮助众生离苦得乐，所以生命电视台有责任将佛陀的正法不分宗派传播在这个世间，希望各位多关心生命电视台，多护持生命电视台。护持账号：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：生命文化基金会。大家好，我是 ACIP 委员陈怡君医师。疫苗保护力是指接种疫苗的人群与没有接种的人群相比，减少了多少生病、重症或死亡的风险。疫苗保护力是经由严谨的临床试验得知，而各疫苗的试验方法不同，因此相关数据不能直接比较或评断优劣。所有的疫苗在开放接种前都必须经过卫生主管机关的审议流程，确定安全性与有效性是符合国际标准的。我国提供民众接种的疫苗都是安全且有效的，并经由 ACIP 专家会议讨论来订定接种对象及优先顺序。符合条件的接种民众经医师评估后接种 COVID-19 疫苗，不仅可以保护自己，也保护他人的健康。爱护生命的人不应该告诉别人在某一条河有很多鱼，某一个树林有很多鸟，或某一个市场卖的生物很便宜。护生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